欢迎观看易学堂八字高级课程第5课，基础知识与常用工具介绍。那么在这节课当中呢，我会把我们之前尤其是在入门课程当中介绍的一些基础知识，但是又是非常重要的内容，给大家呢做一个回顾与介绍。同时呢，对于我们今后的学习当中会用到的一些工具跟大家做一个简要的说明。好，我们说呢，首先大家一定要知道五行相生相克的关系譬如说水生木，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这个关系相生的关系，包括相克的关系，是大家一定要有所了解必须要掌握的，不然的话呢，后面的内容可能对大家会有一定的挑战这个是五行的相生，然后呢，这个呢就是五行的相克，大家也要记住，就隔一位是相克，木克土，中间隔火，隔一位是相克，土克水具体怎么去记，大家呢可以去看我基础入门课程里面的内容，都有详细的理解跟记忆的办法。大家呢这个内容五行相生相克，可以说是易学当中的入门内容你要是想学易学当中，不管是八字还是风水，还是奇门遁甲，还是六爻，这个内容你是必须要掌握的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这个，然后接下去呢，是我们说介绍了四柱八字里面的每一个字代表了哪些年份比如说我们是1到9岁，10到18岁，大家呢这个呢心中也要有所了解然后譬如说像这个午，它里面有2个长干，一个偏印，一个比肩。那像这样子呢，我们就是说一个字它管4.5年，就把这个9除以2，就管4.5年。那像这个人申金呢，它里面有3个长干，那么就相当于每一个长干它是管3年，也就是伤官3年，正财3年，劫财3年这个内容在我的入门课程里面呢没有介绍，那么在这里呢也是给大家做一个介绍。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各个字所代表年份的一个内容。那接下去呢，就是我们的10天干。10天干呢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记忆的诀窍呢，也就是在这里，大家呢可以用一句话把它呢记下来。那么在下一节课当中呢，我们就会开始介绍10个天干它们的相冲与相合的关系。所以呢也是请大家在这里首先你把这10个天干他们是谁你需要记住他们是谁你需要记住代表的五行是什么你需要有所了解。比如说甲乙就是木丙丁就是火这个内容呢大家就需要有所了解。那么天干之后呢是我们的地支地支呢一共有12个，分别是子午卯酉寅申巳亥辰戌丑未。那么子午卯酉呢，我们说它是4桃花寅申巳亥呢，我们又常常称之为4驿马。辰戌丑未呢，可不叫华盖，我们呢叫称它们为4木库。木，坟墓的墓，库，仓库的库。那什么是木，什么是库，它们有什么作用，这个呢会在后面的内容做一个详细的介绍。那么去记录这12地支呢也是有口诀的大家呢就根据这个口诀根据咱们入门课程当中详细介绍的内容，大家呢去做一个了解。那么在下节课我们呢就会去介绍地支的3合、3会、6合、半3合3刑、6冲、6害、6破这样的关系。就相当于呢，你看着是这12个字，但它们两之间、3之间会形成各种各样的化学反应。这个呢，也就导致了我们的人的命运会有不断的变化。
那接下去呢，就是我们说地支除了它的本气之外，其实它一个字里面还会有藏着其他几个次。譬如说，像这个辰戌丑未它们每个字里面都藏了3个字。这个怎么去理解呢？就好比因为辰戌丑未代表的都是土，那么土里面我们说有可能会埋着金矿，有可能有地下水，有可能地下有岩浆所以呢，这个土里面的情况是非常非常复杂的，那就不止一种气了。所以呢，这里呢也有口诀这个口诀呢倒不要求大家去背诵，因为在我们的排盘软件当中，这个内容呢都已经给大家列好了。比如说都会有这样的，比如说午，你看午里面藏了丁火，藏了己土，所以呢你这个内容可以暂时先不背。但是呢，如果你有余力的话，你想成为专业命理师的话，那这个内容那就必须要做一个背诵。具体的口诀我就不念了，大家可以自己呢去了解。那接下去呢，我们就是介绍了大运跟流年我们说大运它是指10年的它的一个能量情况的变化，那流年呢，它是1年的一个人的能量的变化。那大运呢，其实是每一个人是不一样的，它是根据你出生的日子，然后时间，然后呢去对应到相应的节气，然后呢是排出来你什么时候起大运。所以呢，每一个人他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流年的话，那咱们所有人在每一年都是一样的。譬如说今年是2021年，这样子呢就是辛丑流年我们所有人都是辛丑流年，那都是一样的。大运流年我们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呢？其实就是在我们断事的时候，我们去断它最近的1年、2年，甚至最近的1、2个月，它发生了什么事，我们往往就是看它的流年，甚至是流月这样一个情况。如果说你大运流年遇到了刑冲破害，那样子呢，可能就有不好的事情发生了为了简便大家的学习呢，在后面的课程当中，我会先从八字本命局开始，我们去分析一个八字，然后等到大家本命局感觉各种合化关系、能量的判断都没有问题之后呢，那我再会把大运流年加进来。因为这样子的话，如果我们只分析八字本命局我们就分析8个字。如果你把大运流年再加进来呢，相当于我们要分析12个字，那难度就起码增加了50%以上。所以一开始呢，我会先从八字本命局的情况出发，其实原理都是一样的。那我们呢，先把问题简化。我呢非常崇尚《道德经》里面的一句话：少则得，多则祸。咱们不要像做仓鼠一样仓鼠是怎么样的？就是喜欢把所有的东西都搬到自己的家里来，把它藏着。我们往往学习的时候呢，也会有这样的情况看到一份好的材料，就把它点击收藏，但是后面呢，就再也不去看它了。你收藏的越多，你看的可能性就越少。所以我在这里其实我有很多资料，但是呢，我不能一下子把这些资料给大家，因为直接给大家，大家只会把它放到电脑的某个文件夹里面，你很难再有机会再去抽时间去看它。所以呢，我会把我的一些资料，我给你讲精讲透之后，我再发给大家。这样子呢，就真正成为大家自己所掌握的知识。所以大家千万记住这句话：少则得，多则祸。那么在后面呢，我们是介绍了食神食神可以说是我们整个八字体系里面最重要的内容这个名称你
肯定要记住啊，比肩劫财，食神伤官，偏财正财，七杀正官，偏印正印。那怎么去记忆啊这些内容呢？比如说他们之间的关系是怎么样的呢？大家可以去看我入门课程里面啊，我着重应该是总结了2节课，一个呢是从人物关系，比如说啊劫财的典型人物是谁？那我说就是《鹿鼎记》里面的韦小宝，对吧？然后我们正财的典型人物是谁？那么我们说可以是关羽，因为我们关羽就是我们的正财神。大家通过这种形象的记忆方式啊，可能更有助于大家去学习。我呢也一直在想各种办法，怎么样能够简化大家的学习，简化大家的记忆，这样子呢能够达到一个事半功倍的效果。所以食神啊，每一个食神在入门课程里面啊，其实我都已经做了详细的介绍。那么在后面的课程里面呢，我还会做更深一步的介绍，特别是呢，我会说一些断事的绝招，就是你基本上看到，一个食神如果他已经成局成势的话，会是怎么样的？所以这是食神的内容。那最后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在高级班课程当中，可能一些常用的啊，大家需要用到的一些工具，能够帮助大家呢更好、更高效的学习。首先呢是问针八字软件，那么我觉得呢这个软件做得非常不错，包括它的一些信息也比较准确，而且呢它天干与地支各种相冲啊、相合啊、相害呀、它这种内容啊都已经给你列好了，都已经给你列好了，所以即使你不去背诵作为对于你一个爱好者来说也是没有问题的。我们来看一下我刚刚说的是什么意思。比如说这个八字，你看，我们之前已经介绍了，你看这里是食神，这个也是食神，它里面的长干，你看长干其实也给你列出来了。然后呢，它的空亡空亡也给你列出来了，它有哪些神煞也给你列出来了。同时呢，你看天干流意，这个天干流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天干它可能2个字，它会有发生某种化学反应，比如说以己相克，因为是木克土嘛，它给你列出来。丁壬合化木，这就是我们后面会讲到的五行合化的内容。还有你看地支，它也给你列出来了，子卯相刑，它是无理之刑。你看子卯它是无理之刑，它都给你列出来了，所以呢非常的不错。那这是本命局的情况。那么我们如果去看专业命局呢，我们可以去看这里的专业细盘，它把大运、流年甚至流月都给你标出来了那有了这个流月其实对我们断事非常方便，我们就可以去判断说你上个月可能发生了哪些事情，我就能够有的放矢的去说一些事儿。所以，这个软件我觉得还是非常好的，大家呢可以在自己的手机里面下载一个。那么这第一个是问针八字，第二个呢是万年历。为什么要用万年历呢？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可能需要查一些日子，特别呢，我们需要查，譬如说今天下午3点钟，它的时柱是怎么样的我们需要知道这样一些信息。那么我在电脑上呢，我有一个我觉得非常不错的万年历，我呢也已经上传到我们的百度云盘上，大家呢可以去下载下来，放到自己的电脑上，以后有需要呢可以查。后面呢我也会教大家怎么样呢用这个软件去查一些东西。这个是电脑上的万年历。那手机上呢，大家可以去下载一个叫黄历的一个软件黄历的一个软件，它的图标呢是红色跟白色，然后它的这个字呢，它是那种小篆那种古体字。那这个软件呢，第一，它也有万年历的功能第二呢，其实它还会有一些简单的择时，比如说我们说除见12日也会有这一些的信息内容在里面。
那第三个呢，这个黄历这个软件还有罗盘的功能，相当于你把它装到了手机里面，你的这个手机就可以当做一个简易的罗盘使用。那么有时候我们可能要测测方位，家里面哪个方位布局，那么有了罗盘之后那我们就特别方便了。那最后一个呢，就是百度云盘。我在这里呢，给大家介绍一个我使用百度云盘的方法。我呢是在网上呢，我买了一个共享的会员，是28块钱，半年。然后有了这个会员之后呢，下载速度就非常非常的快，我基本上可以达到6兆甚至10兆每秒。那不管是说下学习的资料，还是说我们下各种电影电视剧，可以说呢是达到一个事半功倍的这样一个效果。那么我想这4款软件呢，是在我们目前来说，大家可能有所帮助、有所需要的。我呢也是把我所掌握到的信息呢，也是无私的没有任何保留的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么今天的课程呢，我们就到此结束了。我呢也是快速的把一些基础的内容呢做了一些回顾。如果大家还没有掌握的话呢，要去看一下咱们入门的课程的内容，因为从下一节课开始，我们呢就会有一些更新、更重要、更复杂的内容呢就会出来了。感谢大家，我们下节课再见。